大家好，我是 Ethan。那相信这一期的大部分观众应该是从我 IS4、IS Pro 那期过来的，因为随着那两个稳定器的发布，这次也一同发布了 DJI Focus Pro 这条生态链。那这期可能会比较长，因为这期我要讲整个生态，包括第二代 LiDAR， 还有这个跟焦手柄，以及跟焦手轮、跟焦器，还有这根互联互通的线，怎么样才能让这个生态实现所有东西联动起来，相当于是一个中枢。那我已经把各个产品的时间点都标注出来，方便大家跳转观看。那首先我们来讲一下 LiDAR 第二代。那我先让大家看一下外观和第一代相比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那现在我左手边呢是一代，右手边是二代。那可以明显看到正面的话，二代的摄像头这边它有一圈红的，而一代没有。那他们这次的模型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尺寸也是一模一样，除了 logo 有点不一样，然后里面的散热网有一点不一样之外，左侧也还是功能键和自动手动对焦切换键，右边仍然也是两个 Type C 的接口，有不同的连接功能。下面除了贴纸和印刷不一样，基本上东西都是一样的。后面依然是3个标定镜头的指示灯，以及这次配上了一个文字的状态说明，而一代就没有。从外形上，确实它和一代的使用基本上没有什么特殊的学习成本，可以实现完全的无缝衔接。那这次二代主要是它在里面提升了很多东西，包括有7万多个的测距点，以及30赫兹的刷新率，可以实现很快速而且相对来说比较精准的测算，相较于第一代来说，也增加了一些 AI 的算法，能够更精准的识别到被摄物体。那这次最主要的这个 LiDAR 的更新呢，是实现了手自一体这个功能。它在基于这个它自己识别的情况下，你可以手动介入，能够加上一些人的判断，能够更精准的让最后呈现的效果是完全你想要的。那目前我现在手上这个固件，它虽然还算是工程固件，但是已经比较接近最后试售的固件了。那它现在目前最多能够存储15组的电影镜头的数据，之前上一代只有3组嘛，就是用通过这快捷键的3组，但是它现在能够在手机 App 里面存最多15组，也算是蛮方便的。因为之前很多人在吐槽，你真正电影拍摄根本不只用到3款镜头嘛。OK， 那其实这个产品它并没有特别多我能介绍的地方，因为它就是一个辅助的对焦工具。我还蛮想花一点篇幅来介绍一下这个的实际使用的一些感受的，因为毕竟这个东西在第一代刚出的时候，很多人就在讨论说，LiDAR 到底能不能取代跟焦源？我能很负责任告诉大家是不可以的，它只是一个辅助的功能，说白了它就是个机器，它哪怕再聪明，它也没有人类的判断，所以它在一些比较复杂环境下，我这次有一个项目刚好我带它去片场体验了一下这个它的能力。那我们在片场拍花絮的时候片场很多人嘛，所以他就并不知道说哪一个才是我最后人想拍到的对焦的那个人。比较简单的环境下，它确实能够替代一部分的跟焦源的工作，但是一旦牵扯到需要人类介入的判断，或者说比较复杂比较极端的场景下的时候，那人的判断还是更准确一些。还有一个就是比如说当你在用稳定器，像我这次用 IS4 Pro 放了这个上去，我的注意力集中在我的运镜上的时候，那复杂环境下它的自动识别又不是特别准确的时候，我想介入我自己的判断，就是你没有办法一心两用，至少我不能，可能你可以，但是我不能。所以我在真正体验的时候，在复杂状况的时候，我又要运镜的话，确实我没有办法很好的来设置这个自由点，这个也是一个不太方便的地方。还有一个就是你用稳定器或者用我等一下讲的这个跟焦手柄的时候，它屏幕其实也是一样大的。那稳定器或者跟焦手柄的屏幕太小，那如果自由点的话，你的追焦物体在画面里面占比如果太小，比如说你离比较远来拍，你手指戳这个精度可能没那么精确，毕竟这个占比太小了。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大家需要注意的地方。这个东西很多人当时就在讨论说，它到底能用在什么一个使用场景。我说的这次拍的这个项目呢，为期2天，然后呢，我们也有请到一个跟焦源。我们的 A 机没有上 LiDAR， 但是我用的 B 机稳定器上的 FX3， 我就用 LiDAR 体验了它一下。因为在我们预算有限的环境下，我们没有办法请第2个跟焦源。那说实话，这个在一些比较简单的，比如说像产品啊，或者只有一个模特的状况下，然后我的稳定器运镜也没有特别复杂的状况下，完全是可以工作的。所以等于说我这次的使用场景是一个2台机位，但是只有一个跟焦源，另外一个机位我用这个，确实它能够满足我一些比较简单的拍摄需求。那很多人会说，你既然用稳定器了，那你为什么不直接用自动对焦镜头呢？那是因为我们 A 机用的是东正的那个变焦嘛，所以我 B 机我也要用同一个品牌的镜头来达到相对来说比较接近、比较后期好调色的一个目的。所以我这次稳定器这个机位上，我用的镜头是东正的旋风35毫米。那说实话，在一些比较简单的镜头上，我用这个来帮我对焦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因为有一些镜头
头凑得很近，景深特别浅，像之前奥本海默有一个镜头就是嘛。然后呢，人在说话的时候，肯定他会有这种前后的身体的浮动，细微浮动，可能跟焦员没有办法第一时间的捕捉到这种活动，反应过来，可能会出现一瞬间的丢焦。那如果用这个辅助的话，那确实真的很方便，因为这个是实时在计算的嘛。那很多人就会讨论说，那既然它只是一个辅助的东西，那它是不是就没有办法上到 A 机上呢？其实也不然，因为我们这次 A 机它是用比较长的变焦镜头嘛，所以它在这个镜头里面会看到我镜头的一部分，所以我这次没用。那还有一个不足的地方呢，就是它的放大只有2倍这一个选项，它并没有从1倍到2倍的过渡，那不能特别方便的匹配我现在正在拍摄镜头的视角。我最后结论就是它比第一代升级蛮多的，我用起来确实算法感觉快了很多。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它有没有办法替代跟焦源呢？没有办法，但是确实在一部分的条件下能够辅助跟焦源实现比较精准的对焦。OK， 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一次它推出的这个很有意思的手柄。那这个手柄第一眼大家看上去是不是这个手柄很像 IS3？对吧？稳定器拆下来的感觉，包括它电池也是这个 IS3 的这个电池。那肯定大家第一眼看到这个时候就不知道它是干什么的，对吧？那我当时也是一样。我也跟大家讲一下，之前在 LiDAR 刚推出第一代的时候，我记得在所有影视群里面讨论 LiDAR 最大的呼声就是我能不能把它单独摘出来，脱离 IS3 Pro 来用。因为首先它 LiDAR 需要一个供电，其次它得和跟焦马达有一个互联互通，所以需要一个中转的东西。那其次呢，它需要借助 IS3 Pro 里面的程序进行镜头的标定，所以有3个难点很难通过脱离稳定器来完成，就是供电、通讯和标定镜头。这个东西一句话带过，就是现在你有它就可以脱离稳定器了。它有电池能够供电，这边有2个 Type C 的接口，一个连 LiDAR， 一个连跟焦马达，实现了通讯，以及它这个屏幕有完整的程序可以实现镜头的标定。它有个不错的设计思路，就是说大疆把它设计成了一个手柄，也就是说你不用外挂一个很难看的、很累赘的大电池在相机的外面，相对比较一体化的，能够让你的相机变成一个手持的状态的同时，又可以实现刚刚说的那些功能。那这次还锦上添花，加上了这个蓝牙快门。那当然有人说我不用 LiDAR 的话，我需不需要这个呢？其实也 OK， 因为如果你要用跟焦器的话，这个是这次它 Focus Pro 这条线推出的全新的马达，在 IS4、IS Pro 的 Combo 里面都会自带。那这个马达也可以通过连接这个 Type C 的这个接口来实现供电还有控制。那控制的话，你可以一个人也可以操作了，你直接在这边使用这个食指的这个波轮，就可以实现跟焦马达的控制。这个东西出现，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体验，就是大家如果用的是微单，你想在微单上放一个跟焦马达的话，那你肯定就要想供电的问题，因为跟焦马达大部分情况下是不带电池的。如果涉及到供电，你至少要有一个什么 NPF970 的电池加电池板，或者是外挂一个充电宝，不是很一体化，看起来有点别扭。那这次这个东西就是你可以给马达提供供电，同时它又起到了一个手柄的作用，你可以手持更舒服更稳，双手持嘛，也不会有一个东西挂在上面很难看，因为电池就集成在手柄上。而且你不用 LiDAR 的话，它的续航时间也会延长很多。那我们来讲一下它的不足之处啊。那第一个就是它毕竟只有一个手轮嘛，所以它只能够同时控制一个马达，它最多是可以连2个的，就是你接一个马达进去，然后另外一个马达通过马达的这个另外一个 USB 接口可以串联出来，它最多可以控制2个马达，但是同时只能控制1个。而且你如果要控制另外一个马达的话，它目前来说切换是比较繁琐的，你要经过5个步骤，你需要上滑菜单、波轮功能，改成变焦，你可以不切换回来，你改成变焦之后，你想 zoom in zoom out 都可以。那调好你想要的焦距之后，你又要点回对焦，后退，下滑菜单，才能回到最初始的跟焦页面。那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比较繁琐的事情。那我在测试过程当中，我发现这个扳机键完全可以变成一个快捷切换的一个快捷键。比如说我现在对焦没什么问题，我需要切换到变焦，我完全可以用我的中指摁住这个扳机键。我希望下一个固件能够让我这样子操作，就是摁住扳机键之后能够快速变成改 zoom in zoom out 的模式，然后我调好我的焦段之后，我松开又变回了对焦模式。这个方法我觉得会比刚刚我讲的那几步要方便非常多，而且目前来说这个扳机键长按是并没有被其他功能占用的，所以我希望大疆工程师老哥可以开发一下，因为我实际使用过程当中我要变焦的话，我真的觉得很繁琐。还有一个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是一个 NATO 滑条，对吧？你如果直接把它装到你的微单的左边的话，它会挡住很多接口，你就要用它随机附带的这个转接键让它错位开。
那这个错位开的这2个螺丝呢，我觉得是必须要选2个，因为它毕竟当一个手柄的话，它还蛮吃力的，就是相机重量有时候会完全压在这个转接件上。螺丝的数量是够的，但是呢，你不一定能够兼容所有你的兔笼。像我有一台 A7S3， 有一台 A7M4， 它兼容我 A7M4 的兔笼，但是它不兼容我 S3 的兔笼。那兼容性这边大家要根据自己的兔笼的状况来看一下。那还有就是当你用 LiDAR 的时候 ，LiDAR 会快速的榨干这块电池。这个电池如果你只用马达的话，它其实能用很久时间。但是你一旦加上 LiDAR 测距仪的话，2个小时估计就没电了。如果你用 LiDAR 的话，你肯定要多备几个，那成本也会上去。那还有一个应该是固件的小 bug， 就是当我在校准镜头的时候，因为大部分电影镜头的这个对焦齿轮这一圈应该行程是比较长的，所以正常来说，它要等校准完了，它才会显示校准完成。可是目前的固件，它一开始校准马上就显示校准完成，可是我那边还在校准，所以这个稍微有一点。不太影响正常使用了，但是有一点感觉不太舒服。但这个应该是固件的问题，所以之后应该会修复。所以这东西我觉得，你如果是一个单兵，你用小机器的话，你如果用 LiDAR 或者是电影镜头需要手动用马达控制的话，这个东西我觉得蛮实用的，又可以提供一个手柄。然后它系统里面的功能也没有阉割，你可以实现对 LiDAR 的全功能操作，它完全就是从稳定器上摘出来的东西。好，那第3部分呢，我这次邀请到了我的好朋友 Donny， 因为呢，我们经常在片场上合作，他担任我们的 AC， 所以这个东西应该由他来讲会比较有发言权，因为我在片场上面我很少会当 AC 来跟焦，因为我真的压力太大了，抗压能力不够。所以呢，我们今天就和他一起来讨论一下，他作为一个专业的 AC 会有一个什么样的看法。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他在外观和一些基础功能上的一些介绍。那首先从外观上可以看到，它这一侧的这个手轮非常的大，然后是一个橡胶的手感。其次这边呢也是一个亮灯的一个标记环，然后是可以拆卸的，它随机附带了5个。这边是一个控制光孔的一个拨钮，然后这边是控制变焦的压力推杆，然后这里是 AB 点标记。这里是模式切换，这个是录制以及开关。然后呢，这个后面有一个扳机键，可以控制一些快捷的操作。这里是屏幕的触点，它可以和大疆它自己的高亮显示屏做一些联动。这下面呢是电池仓，还有一个1/4英寸的螺口。那电池仓里面呢是一个索尼的 NPF550的电池，这侧可以装一些腕带。手柄的握持感也非常舒服，胶皮的设计，手表大人也可以拥有很好的握持感。然后这个是它的马达，2个 Type C 的接口，同时可以当输入输出，并没有区分。然后呢，这边是一个指示灯，焦点、光孔、变焦，可以通过这个按钮长按、短按和双击来达到不同的功能。那这次这个马达力气，我明显感觉比它上一代在稳定器里自带的那个要力气大很多，所以我觉得更适用于比较专业的影视制作的需求。然后这里是一个15毫米导管的一个孔位。Donny呢，他是，你什么学校毕业？Donny他是查普曼电影学院毕业的，然后呢，他是今年研究生刚毕业，非常的专业。我们来请他，也不是请他吧，就我们来探讨一下，就是因为我们之前刚刚在这一周完成了一个2天的拍摄，拍的是一个广告，规模大概是10几个人，所以算是一个中型的团队。然后呢，拍摄任务也算是比较赶，这2天全部是使用大疆跟焦器，所以我们来讲一下连续用2天之后的感受。那 Donny 这个东西你最大的印象是什么？各位好，怎么说要做自我介绍吗？还是你要介绍什么？就是他已经不是单身了。那也没有什么别的要介绍了。伊森刚刚已经说过了，我是查曼道奇研究生在读，今年毕业。其实第一个这个印象呢，就是它这整个这个设计手感非常的好，它整个左手的握持手感跟右手的这个轮的大小设计的非常好。左手不管你是手大还是手小，基本上都有一个非常好的握持手感。因为伊森的手是算比较大的，我手的尺寸算是非常小的，我甚至比很多女生的手都要小一些。但是你看这非常好，没有任何问题。然后右边这手轮呢，比很多现在国产市面上的手轮要大一整圈。用的时候呢，你对这个细节上的距离控制就会感觉会好很多。然后这设计上面有一个东西跟大部分手轮不一样的点呢，是在于它这个上面有一个可调的阻尼，这个是在左边这扳机上面，如果你摁着这扳机不动的情况下，然后你再去调这个右边的这个手轮，它会有一个数值在上面显示出来，这个数值就是告诉你这个阻尼的大小。然后如果你松了这个扳机键，它会复位到刚才你的这个跟焦的这个位置上。对，这个是之前我在参加他们产品公测的时候，我提出的一个问题，就是它之前它这个阻尼的这个手感的数值，比如说我现在调到97、96好了，然后呢我一松手，它原来最早的工程固件，它的焦点的位置也会随机跳到96的位置，他们2个应该是没有关联的，所以我跟大疆反馈之后，然后他们现在工程师老哥已经做好了，就是现在松手阻尼它会跳回到
焦点原来的位置，它们并不会实现一个关联。然后它这个推杆呢，它也是有一个压力感应在下面的，你如果用不同的力气去按，那它这个变焦的这个速度也会不一样，但是最快的速度也没有到很快，大部分情况下你用这个也就是实现一个慢速的变焦过程，或者是一个调节焦距的变焦过程，并没有办法实现像有一些特殊拍摄 crush zoom 那种非常非常快速推入的那种感觉。对，这在广告拍摄里边其实常会用到这种功能，如果有一个调速的话就会更好。我记得你之前好像用这个 crush zoom 的话，你都要把 zoom 的马达绑定到光孔的推杆上，然后用自己手动的这个滑动去控制它的快速的 zoom in zoom out。对对对，但如果你需要一个更精准的到哪一个这个 focal length 到另外一个 focal length 的变化的话，可能还是手轮更准确。等于说，如果你现在要实现 crush zoom 的话，现在也还是要把它马达绑定到另外某一个控制器上，而不是这个。对，光这个的话还是稍微局限性比较强。对，那这次这个产品，其实我觉得和其他的跟焦器比起来，有一些很特别的感觉，就是它这个手轮里面，它其实是有一个马达的，所以呢，它会有一种很特别的手感。你要不要来讲一下你用2天的感受？其实真正在你使用的过程中，你是不太能感觉到它这个马达里边是有这个存在的。但是真正你关机之后，你会发现，哎，这轮子其实转起来非常的顺滑，它那个阻尼感就完全消失了。这个在调节的过程中，你对于比如说像微距的这种控制的跟焦的话，你把强度调到更高的时候，你的整个控制感、操作的过程会更加的有自信一些。有些这个手轮呢，你用的时间久了之后，它可能会有一些松弛。它可能跟其他的就是每一个用久了就松了，这不能播。如果你是从外边租的话，你每次租的这个手轮不一样的话，它可能手感会有一些轻微的区别。那这个因为它里边有马达，我相信它在每一个不同的这个个体之间应该差异都会变少。这次它 A、B 点，它也做了那种限位的手感，像比如说我现在 A 点标一个在这个地方，然后呢 B 点标一个在这个地方，当我转到这个限位的时候，它就卡住了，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到，我给大家听一下。很明显的，里面有一个马达帮你在做限位的一个感觉，但是它这个并不是完全锁死的一个限位。当比如说你的演员在实拍的时候和前一个彩排的位置多少有一点误差变动的时候，你其实再多用点力，你还是可以转过去的。但是你一松手，它又会自动退回到这个限位，有一个很奇妙的手感。它这次的 A/B 点也是利用了它这个独特的内置马达的原因，所以呢，能够让你很轻松的在一个有容错率的一个范围内增加2个 A/B 点的打点。我觉得它这个在它 A/B 点以外还能继续拧动这些东西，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因为在拍故事片的过程中，特别是拍短片啊，包括电影的时候，很多演员的走位可能会跟你实际标定的 mark 会有点区别。但是在这种情况下，你不能去要求演员每次都要踩准你的这个 mark， 你肯定是需要演员自己投入这个情绪状态去进行自己的这个表演工作嘛。这个时候跟焦员就会根据他实际走的位置，包括有的时候有些临场发挥啊，你就需要去重新调整你的焦点。所以光打 A/B 点，如果是完全限位的话，其实会影响你的工作。但是如果你有这个多余的空间去调整的话，这其实是更好的。我们这2天的拍摄，我们也直接拿它这个高亮屏，然后用这个它自己专门的这个有带触点的连接件，把它连到了这个手轮的连接口上，也实现了一些生态之间的联动。那这2天你觉得感觉怎么样？首先说它硬件设计上吧，我觉得这个作为单手手持啊，是可以说是重量非常合适的一套设计。本身屏幕它确实也不太重，除了屏幕以外，还自带了一个接收器在里边。你平时如果是像我们平时片子厂用的比较多的 Smart HD 的 Cine 7。加 Teradek 自己后边的一套这个图传的话，其实重量是远比这个要高的，但也有一些可以在进步的一些地方啊，就比如说它这个电池本身的这个容量确实是稍微差了一些，一天下来的话，可能是3块电池差不多吧，12小时拍摄的话，差不多，可能甚至还要更多一些。那么这个其实也是有解决方案的，后边这个电池是可以改成微口电池来拍摄的，但是微口电池呢，对于一套手持方案的话，就稍微略重了一些。单讲这一套设计的话，手轮本身也非常轻巧，然后这个屏幕本身也非常轻巧，加上电池也非常的小，你手持拿着是几乎没有任何问题的。像我们那天一共就只有4块电池，就是这个它的 WB37这个电池，我们是现场边充边用，然后才勉强够一天下来没什么压力。其实有一点压力，到后面快收工的时候还是有一点压力的，因为它那个充电器它并不是2块一起充的，它是一块一块充的，所以就会造成说你怕下一块电池就是没有充满电这样子。其实平时在片场拍摄的时候，大家是不会去关机的，因为你随时都可能会有调整，机器也不会关机，像这个屏幕跟手轮它也不会关机。如果随时有新的 frame 立好之后，这边就立马要把这个焦点调上去了，所以4块电池稍微还是比较紧张的一个情况。我们现在说的只是这个屏幕，这个手轮我们这2天是你第1天是完全没有关的。手轮是没有任何问题，我是按照正常使用习惯完全没有关机。手轮的情况下，我们这块电池是用了1天半，
这个远比我预期要好非常多。因为我以为它这里边有这个马达的情况下，应该是会可能甚至不满1天的拍摄，但是这个表现是相当够得上一个专业工业水平。而且我们那天还特意没有把这个光孔的这个标点，还有这个轮子的这个标点的灯关掉，等于说全程1天半都是开着的。对。然后这套手持的这个支架呢，其实有一个小小的缺陷，就是说它基本上是设计给手持的状态使用的。像平时工作的情况下，你需要把它放在 C stand 上，然后用一个这个 baby pin mount 在这个 C stand 上的话，那可能会就没有办法给你一个拓展接口。对，它没法放在一个 C stand 支架上面让你立在那儿，然后你随时可以去，比如说你要挪相机的时候，然后你回来可以立马跟上焦，那这个你就很难找到地方放。它现在的这个工作流程啊，它因为要把触点露出来，所以它这个屏幕原来带的这个兔笼就没办法用，那就意味着你这边侧面啊旁边就没有太多扩展的接口可以用。那我唯一能找得到3个接口，屏幕的这下面这边有2个1/4的镂孔，然后呢还有就是它机器这下面的1/4的镂孔，也就只有这3个可以用来拓展的地方了，要不然就是一个放挂绳的地方。那如果你是想把它装在 C 型架上面的话，这可能要看一下有没有什么第三方的配件能够适配这个了。这个其实对我们来说相当重要，比如说我们要从固定机位换到这个 Steadicam 上面，就要把手轮从 monitor 上面拆下来，单独拿着 monitor 跟着这个 Steadicam operator 去跟焦。那这个没有办法放到 C stand 上面，没有办法单独把这个快速的拆下来和装回去这个选项的话，其实是稍微有一些影响工作进度的。这个屏幕呢，虽然看起来很小，但是它整个操作起来菜单也非常简单，就下滑，该调的参数你都可以在这边找到。确实，你可以看我在滑动的时候，手会遮到一些图标，但是它因为确实它就是个跟焦器，它没有太多复杂的功能，所以你基本上上手一下你就会操作了，不需要花很多时间成本去学习。那这个马达你用起来感觉怎么样？这个马达其实使用体验非常的好，有一些东西吧需要注意，一个是它这个卡口是15毫米导管卡口，阿莱的标准导管呢是19毫米的导管，那这个卡口就没法上这个导管。在这个频道的配置上，它是自动搜索的，长按就能调频这个手轮跟马达的频道。然后双击这个按键呢，它就会自动 calibrate。双击在 calibrate 这个单个 motor 的这个功能其实还是挺重要的。有的时候，如果你3个 motor 都在镜头上的情况下，如果同时进行 calibrate， 有的时候会力气太大，把导管跟镜头的位置会有位移。所以有的时候工作的情况下，专业的 AC 它会选择只去 calibrate 一个这个 motor。这次我们在用变焦镜头的时候，变焦镜头有3个齿轮嘛，那我们这次直接连上3个马达之后，我们就发现，哎，它为什么只有一个灯是绿的，另外2个灯是红的？我们一开始还以为说，是不是报错？因为我们正常用数码产品，红灯一般就是代表报错嘛，所以我还问了大疆工程师老哥，然后他们就说，因为你无线连接其实只要一个，另外2个都是串联到这个上的，所以呢，它绿灯那个就代表无线连接的一个机器，剩下2个它并没有激活这个无线连接功能，所以它那个指示灯绿灯代表是无线连接并不是有报错。这里我觉得可以通过软件更新改一下吧，因为毕竟红灯亮在那边，作为我们工作来说会有一点心理层面上的不安。比如说如果改成绿色呼吸或者是黄色的灯，都会比红色灯要好一点，但是这个不影响正常工作啦，只不过就是说需要让大家知道一下。不过它这个设计呢，其实还是挺有考虑的，我觉得，因为在我知道哪一个机器是主要跟手轮连接之后，我在拆掉那个机器的时候，我就知道需不需要重新配对了。所以这个其实还是在实际工作中有必要的。好，那我们现在讲一下不足之处。那除了刚刚我们提到的一些不足之处之外，我觉得有一些还是可以进步的地方，比如说它这个 A B 点的限位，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它像这个 A B 点，我刚刚已经标了2个了嘛，那我再点一下，它就直接取消了。也就是说，它目前的标点状态，第一个它只有限位标点。另外一个就是它只能标 A 点和 B 点，也就是说，如果你想标第3个点都有点困难，然后并且你只要启动这个 A、B 点的功能，它就必须会有限位。这个我觉得不同的 AC 它可能会有不同的使用习惯，对吧？对，平时我们可能有2-3个 focus mark 的情况下，你还是需要有一个无限位的模式，定到2个点以上，也是比较常见的情况。那这个其实也不是不能解决，因为它这个手轮上本身你也是可以做 mark 在这个手轮上，然后这个其实你也可以作为参考。但是如果能在这个屏幕上实现数码化的一个更高效的方案，那是更好了。然后还有你那天好像有提到这个它只显示百分数这个事情是吧？哦，对，其实我是想着说，如果这个大疆自己本身在这个手轮上面录了很多镜头的参数的话，与其说是显示百分数，不如给一个显示距离的这个选项。你很多时候你要在斯坦尼康的这个掌机源旁边跟焦的话，除了你要看屏幕以外，有的时候你还要知道这个机器跟这个被摄物体的距离。那现在呢，你要实现这个方法，
你就必须要连上这个它的 LiDAR，所以等于说你是更希望就是能让它简约一点，对吧？就是如果能够直接不接 LiDAR， 因为接 LiDAR 的话可能成本又上去了。如果我今天只想买这一套，我也想能够录入一些它镜头数据库，那现在目前来说好像确实是不行。对，我觉得如果你整套系统本身使用的是大疆的生态的话，那这个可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但如果很多情况下你使用的 transmitter 和这个屏幕，它如果不是大疆生态的话，如果能单独在手轮上提供这个功能，那当然就更好了。它这里还有一个快捷键，就是我刚刚讲到这个扳机是一些快捷键嘛，那我现在摁住扳机，然后呢再摁 M， 就可以进行马达的校准。那这个校准是在这个屏幕上完全不会显示状态的。但我这里只是说的是快捷方式。如果你进入菜单，然后呢，在马达电机这一栏，在这里点击校准，那它会显示正在校准。那你那天好像是说关机，你用就觉得太快了，是不是？关机的速度稍微有点快，正常情况下你可能要按住之后 hold 住个1-2秒钟它才关吧。这个关机速度确实比你要演示一下吗？对，看一下。对，这个有的时候如果我是单纯只是想录制机器的话，可能会有这个误触。对，而且它没有关机倒计时，这个我觉得可以在后续的固件上加上。因为正常来说，你有一个倒计时3秒钟，你有一个松开的一个余地，它这个一摁马上就关了。因为换电的时候有时候并不是那么着急，反而是你正在要拍的时候它关机了，这也是比较让人着急的。对，没错。我们接下来就是讲一下我觉得可以给到大疆那边的一些建议，方便后续的一些升级。那首先它可以加上一个手动标记的一个功能，因为现在来说它好像的校准都是给电影镜头，默认是有限位的电影镜头。那比如说你要用到像适马的1835那个照相版本，很多人拿它来拍视频嘛。对对。但是它是一个照相镜头，它没有限位，所以它目前来说没有办法手动的校准照相镜头。还有就是你觉得有必要上震动反馈吗？如果它能做 mark 上多点 mark， 多点 mark， 如果能够有小的手感不同，我觉得它不需要，它就是阻尼的嘛，它就一个，对吧？那手感很细微，你知道就行了。一小点，你看它调阻尼的时候那手感，你再摁一下 trigger 试试，那就是这个感觉就可以了，对吧？就这种这种就太好了，对吧？给大家听一下，就是我们在调这个阻尼的时候，它其实会有一个咔咔咔的感觉，然后如果松开的话，就很丝滑。这个马达的手感非常的细腻，也不一定要震动反馈，因为我不确定它里面硬件上有没有震动元件，但是就阻尼的这个小卡扣的感觉，能够有一点手感上的不同，然后加上刚刚说的可以多做这个 mark 来标记的话，我觉得会更好用。还有就是你那天我们在拍摄的时候，你好像是说如果它能够加上多点 mark 的话，你更希望它有一个类似于放大镜的功能，是吧？如果有的话就更好了，因为它这个屏幕其实并不算大，如果它在这个找 mark 的时候，它能够像时间轴一样放大，让你看到这个你标记的这个 mark 在哪里的话，其实这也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功能，就类似于专注模式放大镜一样的。当你有标点的时候，可能没标点的时候，你转这个手轮它不会放大，但是有超过2个标点的时候，就会自动放大，然后让你找的这个位置更精确一点。目前来说，它的固件并不是很完善，但是我们那2天的测试下来，确实我看你也没有特别多什么抱怨的地方。在这个目前固件甚至不完善的情况下，这个硬件的水准都非常的高，然后有一些小的这种固件问题，我觉得在随后更新下边要修复的话是非常容易的。然后在我们刚刚提的那些新的这种功能呢，就不知道他们之后会不会再做上去了，那能做上就更好了。那我们今天这一部分呢，就很感谢 Donny 来跟我们一起讨论那下一个部分呢，我就讲一下他们刚刚这3个产品怎么样可以联动起来的一些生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4部分，也就是这个互联互通的这个跟章鱼一样的线。那从这个外形上，这么多线从一个盒子里出来，应该可以想象到它就是一个中枢的一个集成。那么来讲一下它每一个线头都是干嘛的。那它是被一个硅胶的一个套子保护着，然后这里有2个螺孔，可以方便你上到 DJI Transmission 无线图传的发射器的底部，它这边都标注出来了。这头是供电线，那我现在这头给它上的是 D-Tab 的，方便你大机器上用。那它也有给上稳定器用的 Type C 的供电线，这个是可以直接拆下来的。它这边是一个 Limo 的线，那这头呢就是这个 LiDAR 的这个连接口，那它这边都标注出来哪一个是连哪一个，直接就可以接近这个 LiDAR， 所以 LiDAR 的数据都会被传输进来。然后这边就连根胶马达，就是这个 Type C 的线可以直接插进来。那这侧就是接 DJI Transmission 的发射器了，可以看到它这边是2根线出来，一根呢是 Type C 的，是数据传输用的，然后另外一个是 Limo 的，用来供电的。那这个使用的思路就是它供电从这边进来之后，可以同时把电传输给 LiDAR
跟焦马达以及无线图传发射器。那这个产品我用一句话来形容，就是它就是把这次推出的这些 Focus Pro 这条生态东西，能够让它和 Transmission 这一套生态结合起来，就是说跟焦和无线图传组到一起，所以它可以让 LiDAR 测距器、跟焦手轮、跟焦马达以及 Transmission 无线图传，然后加上它高亮屏幕这么多设备，可以信息共享。那这个就是它的作用。信息共享能干嘛呢？可以让我正常使用跟焦器的时候，这些数据能够让我在它的高亮屏幕上读到。我把所有的东西都连上之后，现在这个手动对焦的这个图标已经被激活了。那可以看到这边就是一些 LiDAR 的数据，比如说切换自动对焦还是手动对焦，跟焦区域是自由点还是广域的自动识别，这些都会有。理论镜头是哪一个？那这些基本东西都有。比较有意思的就是在这边我可以激活对焦标尺和 LiDAR 示波器了，同时这边也会有一个 LiDAR 它的焦点图在这边。目前的固件我还没有办法用自由点，像比如现在我切换为自由点，对吧？理论上我在这个屏幕上应该可以随意的切换它的对焦点，但是目前这个固件还没有办法。现在移动它只是移动它这个窗口的位置。但是可以看到我这个 LiDAR 示波器都出来了，我这个距离都可以看得到。像我现在把 LiDAR 示波器关掉，这个就是标尺更清楚一点。那我可以通过我旋转下面的跟焦轮来实现上面距离的改变。那这就是我说的，你可以在这个高亮屏幕里面看到距离的实时在变化，那可以实现更精准的跟焦。好，你看现在它这边还是 MF 嘛，因为他们现在通过那根 Hub 线已经都联动起来了，所以呢，你直接在跟焦器上摁这个 M 模式切换。好，大家看这边我摁一下，那就变成 AF 了，对吧？自动对焦，所以这就是这根线的作用，就是能够让跟焦和图传能够联动起来。现在这个固件还属于工程固件，然后这上面还没有完全的功能开放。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关注一下它后续真正发布时候的这些固件。所以我这边功能上的东西我就不一一展示了，因为有些东西确实是还没有开发完成。所以这个东西适合在什么场景用呢？比如说车拍，或者是你没有事先走位彩排的机会的一些场景。因为如果你没有事先走位彩排的话，你可以读到 LiDAR 测距仪的测距，所以呢，你可以实时的变动一些焦点的位置，相对来说能获得这些信息的对焦会更准确一点。OK， 4个东西都讲完了。这期篇幅确实可能会比较长，因为讲4个东西在一期，我之前是从来没有经历过的，有一些地方可能做的不好的，还希望大家多谅解那这一期东西都是工程样品，所以可能会和最后试售版本有一定的出入，所以请以试售版本为主。那这次 Focus Pro 这条产品线的价格，我就打在屏幕上供大家参考。那我最后来讲一下我对这套生态的一些看法嘛。那其实这次他们推出这个生态，我其实预料之中，因为大疆这几年都在发展核心的词就是生态，那这次做的真的是有让我眼前一亮，因为一次性推出这一套东西，而且这套东西是真的是一起工作的，而且它还会联动到之前的，比如说像 Transmission 高亮显示屏啊、图传这套系统，我能看到就是设计者在设计这套产品的时候的一些思维，而且我觉得它算是帮助到了 LiDAR 这套系统的发展。因为 LiDAR 前2年刚推出第一代的时候，我说实话，那个本身的东西是蛮有意思的，但是你要让我真的投入到工作当中的话，我可能会打一个小问号。一个是因为它只能在稳定器上用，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它并没有像现在的手自一体的功能，机器判断确实比不上人的判断。但是现在这套系统出来之后，它确实是被这些附带的生态给加持到了。我实际体验当中，它确实会比之前的更好用，所以我最后客观的结论就是这套做的还不错。好，那这一期就到这边，我们的 QQ 群在视频简介里面，欢迎加入讨论。那有空来做。